我的感想是，我也是希望团队能保持这个状态到决赛开始至结束。Let's go. OK。今天我们坐这个巴士，你有什么想去的地方吗？没有对这里做什么功课，但是我觉得每一处的风景我都会记下来。你觉得外面的风景怎么样？我很喜欢这种感觉。如果让你选一个在这次 PGC 当中最有力的竞争对手，你会选谁？我觉得还是先研究达拉瓦，再研究 SQ， 再针对 Twistman。我觉得最大的竞争对手是我们自己。你的眼睛刚才一下就清澈了，你的眼神，我告诉你。还行，没吃过的味道。哎呀，师傅！哎呀，你好，大哥。大哥在这，大哥。要不要带我？哦，맛있는데？우리가올거라고예상했어？예 ，yes， 是的。到世界赛之前，在进世界赛之后，一直对达拉瓦的表现，就是把他们当做他们赛区的一号种子、唯一大哥来看待的，所以说。我们是非常关注他们的在比赛上跟我们的会有接触的地方会重视的更多。谢谢大哥，谢谢谢谢大哥，谢谢。你把我们十七当作是竞争对手吗？七 gaming 일단누가잘하냐라고물어보면어디서든지빠지지않는팀이라고생각을해서충분한라이벌이지않을까红米康萨米达，红米康萨米达，谢谢大哥。红米康萨米达，谢谢大哥。我说他们韩国的这个口音有点饶舌，중국어발음이진짜진짜어렵。我们都听不懂很多中国的语言。중국사람아니야？이거 Chinese。이거먹어도되냐물어봐주면안돼요？可以可以可以。谢谢谢谢。너무맛있어어랜드마크야아이런거막중간에내릴수가있어어오케이랜드마크랜드마크오케이치즈没有。저는21년도 PGC 때티오선수가기절하면서이런손실이나면치킨확률이적어드는데왔어요돌았어요돌았어요마이니먼저한번더마이누이로리아웃발이로그걸잘넘긴것같아요그때가가장아찔했던것같습니다저는항상급파를직캠으로만갔기때문에
对我而言的话，就去年的 PDC 就最后一把那个什么拉维吃鸡了，然后我们没拿到冠军嘛，这是我觉得很可惜的事。매번우승하는팀들보면조금부럽다짜증도조금있고완벽하게내플레이를다못할때도많으니까지금의내가딱그때로돌아간다면1등을할수있지않을까미스터索尼克斯，索尼克斯。昨天第二把沙漠图追着干 SK， 很爽。Trying to survive, but Anonix just needed to wait it out. 왜 그거 다 와? 아, 와! 들렸을 때 게임하는데. 아니 관중 소리가 아니고 릴고스 소리였구나. 아, 와! 我想问一下首尔，就是你在就是官方定的那个选手薪资方面你是最高的，这次你有什么看法吗？원래이제나는조금싸고맛있는좀그런위치에있었는데 한편으로는많이뽑아주니까잘해야겠다는원동력이좀되는것같아요만족합니다혹시우리를이그랜드파이널 PGC 에서제일라이벌이라고생각을하고있는지目前看来是的，但是我对达拉瓦的期望，就是对我的印象一直是小组赛会有非常亮眼的表现，但是总是到决赛的时候会有就是关键局的失误，给我的感觉。그러니까라이벌로생각하지않는다는거지역시17이죠역시17이죠따라봐따라봐와아니나아니야아니밀당을너무하는데원투때는이제내가 IGL 이었고 PGC 때는이제이노닉스가 IGL 인데지금 PGC 랑 PGS 원투를비교해본다면뭔가좀차이점이있는지我觉得就是在以前最开始没交换的时候是首尔的时候，我觉得应该是偏稳定性，他们自己的体系更多吧。但是到 InnoNex 时候，感觉会更有爆发感一点，这个队伍的玩法。불안하다 우리가생각했던거랑정반대네정반대인데요 혹시17게이밍에서키플레이어는혹시누구인지말해줄수있을까지금재밌네前应该是前五靠实力，如果能拿到冠军的话，一定是会有运气的加成。인정운없이우리가1등한다 Good luck. 당했다 오케이 이게 아닌데요 일단 1패 我是沉浸在跟他们俩的交流之中，然后去了解一些东西吧，了解一些就是从我们外来的信息了解到他们的东西做对比，然后干嘛？我感觉也是蛮有意义的一点。최고의주가를달리고있는17게이밍선수들두분과영광의자리를같이할수있었다는게감사할따름이지만둘다좋은성적낼수있으면좋을것같습니다 PGC 2023 Fighting!